2022年12月30日，光之兄弟群体萨南达2022年底的讯息，传导莫尼克马修，译者扬声传导。我感觉到很多存在和微笑，但爱的微笑，我不知道如何向你们解释。对我们之所是有很多很多同情心，有很多很多爱。我现在看到了我感觉到的那个人，那个来到这个世界的人，那个试图帮助这个世界的，当然他能够提供帮助，而你们现在正在经历的是他的一点工作，那就是解放人类，从自己的监狱中解放出来。我是萨南达，我今天以萨南达的身份出现，因为我在一艘巨大的飞船上，无论是天星还是蓝星，如果我今天来到你们这里，是为了告诉你们勇气，你们在前进，你们并不孤单。有时你们觉得自己离终点线很远，但终点线越来越近，它正在接近，但你们也在接近它。我来告诉你们，2000多年前我接受了行星地球任务，我同意带着等待我的意识来到这个世界。我不仅知道我将要经历什么，而且知道我的痛苦可能是什么。你们必须明白，从你们进入物质世界的那一刻起，第三维度可能会有痛苦的经历。对我来说，我所能感受到的最大痛苦不是身体上的痛苦，而是生活在那个时代的人类蒙昧主义的痛苦。当我看到数十亿人在他们意识的黑暗中时，我的痛苦也在你们的时代。我们试图解放他们，唤醒他们，有时我们做到了，有时我们做不到。在我们庆祝我出生的那一刻，你们称之为圣诞节，想想我，但不要像我曾经的小孩，想想我是来帮助你们的光之存有，给我一个礼物。我要求你们的奉献是爱你们自己，而不是我告诉你们你们有多爱自己。如果你们能为自己献上这份礼物，我会非常高兴，因为我会对自己说，我所播种的已经在你们的身体和心中扎根，有一天你们可以肯定我会回来的。我不会以耶稣的身份回来，我会以一个在那里向你们张开双臂的人的身份回来。我可以同时在几个地方，我会去所有接受我的人那里，那些愿意敞开心扉的人。在人类生活的这些动荡和令人不安的时刻，我的存在将变得越来越重要，因为我没有抛弃地球，我没有抛弃对我如此珍贵的人类。我认识他们，我爱他们。2000年对我来说毫无意义，时间不存在。我今天在你们身边，即使你们看不见我，就好像一小时后，一天之后，我回来了。对你们来说，时间变了，生活也变了。现在，我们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关心你们。我说我们是因为我不是唯一一个。我的兄弟，你们称之为大天使迈克尔，将在这个周期结束时及大地帮助我。因为你们正在经历一个周期的结束。2000年前，我在这里带领你们进入双鱼座时代，进入爱的时代，意识到爱是什么，并尊重你们。我从来都不想以我的名义建立一个宗教，因为我知道宗教会被一些人劫持。我想要自由的人，我想要同伴。现在我在这里，我在这里提供你们需要的一切。你们需要什么呢？爱，因为爱能疗愈一切，因为爱打开了所有的门，打开你们自己的门，打开你们自己之外的门。从现在起，我将恢复2000年前开始的真正行动。当然，2000年以前，我在那里，人们可以看到我。现在，我不会在那里，但我会越来越多地来到欢迎我的人那里。他们信任我，在团体中也会来到那些简单地呼唤我的人那里。我的使命是不同的，但这是末世的使命，这是更新的使命。我和我的兄弟们负责，我们地球上的兄弟们负责真正引导他们走上这条光之路。
这样他们就可以像你们被告知的那样，创造自己的光之桥，进入这个新世界。我非常爱你们，爱这个词太弱了，与我能给你们的相比几乎不存在。爱这个词很简单，但从人性上讲，你们不知道其他词，所以尽可能多地使用它。你们是不知道自己完美的完美存在，你们是爱的存在，不知道自己巨大的爱的能力。在今年年底，相信我可以在你们身边，相信你们真的在走向你们的伟大转变，走向这个新世界。想想去这个新世界，你们是有人陪伴的，你们永远不会孤独。我想告诉你们的是，避免在十字路口迷路，你们没有时间迷路了，一条美丽的道路在你们面前打开，你们必须走上。要知道，我们在这里对你们说，来吧，继续前进，再努力一点，光在路的尽头等着你们。我将在路的尽头为你们打开新生活的大门，你们不会孤单，你们会得到很多帮助，这样你们就可以综合你们需要综合的东西。我在这里告诉你们，在你们生命中的任何情况下，如果你们呼唤我，我可以牵着你们的手，陪伴你们走一小段路，我可以离你们如此之近，你们可以感受到我在你们心中的爱，你们可能会感觉到一股巨大的爱在运送你们。真爱没有名字，真爱被感受，真爱被生活，真爱被奉献，这就是我今天在你们中间所做的，我把它奉献给你们。我还想对你们说，不要把我看作受苦受难的人，尤其不要把我放在十字架上，将我视为一个非常光明的存在，我来帮助人类，并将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继续帮助人类的突变和深刻转变。如果你们能感知我一秒钟，一切都会变成你们的振动状态和情绪状态，这将是一个奇迹。对于这个奇迹，只要你们有信心，相信我之所是，相信我能给你们带来什么，一切都会对你们的生活产生奇妙的影响。在那一刻，你们可以穿越火焰，你们可以在水上行走，你们可以创造奇迹。奇迹是什么意思呢？奇迹是你们还没有意识到的事情，你们还不能做的事情的实现。奇迹只是对你们现实未知的知识，奇迹本身并不存在，这是一种知识，可以让你们完成你们认为是奇迹的事情。对于那些不知道航空、电力，不知道你们的生活管道的非常原始的人来说，这可能是奇迹。我告诉你们，这些都是虚假的奇迹，你们所经历的一切都是奇迹的幻觉，这是一个舒适的幻觉，因为你们可以温暖你们的家，照亮他们，但真正的奇迹是不同的。真正的奇迹，你们可以一点一点地显现出来，让他们活在你们的内心。今天，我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来给你们带来最好的自己，我来给你们带来解放，我也来给你们带来转变，也就是说，把你们从所有可能仍然有点模糊的东西中解放出来，你们还没有清理的小角落，让你们飞到其他空间，飞到其他维度。如果你们知道我有多在场，我有多爱你们，然而你们有怀疑，也许是对我的现实阻碍你们的怀疑，或者让你们害怕的怀疑，害怕看到你们自己的光，害怕看到你们巨大的爱的能力，我可以理解。我看到了光，仿佛我们所有的光之兄弟都在快乐，仿佛这是我们明天生活的快乐，也就是说，光之子的伟大团聚。地球的孩子们，在你们的光之兄弟和你们之间将有一件绝对美丽的事情，找到你们的银河兄弟，找到那些在你们的旅程中帮助你们的人，找到你们的向导。在我希望相对较短的时间内，许多快乐等待着你们。我们在这里，我们爱你们，我们帮助你们，我们爱你们，我们帮助你们，因为在你们的尘世之旅中，你们是勇敢的，你们经常尽你们所能超越自己。
我们帮助了你们，但你们也很勇敢。生活在这个世界上的人类是勇敢的，尽管他们有困难。我们想对你们说，你们就像在最黑暗的世界里，但这将是光明的。在那一刻，我们将再次见面。我感到一种巨大的喜悦的到来，一种能够生活在其他地方的喜悦，一种最终生活在解放中的喜悦，生活在真正的兄弟情谊中的喜悦。愿和平、欢乐和爱永远充满你们的生活，为你们之所是而自豪和快乐，为你们将成为的样子而自豪与快乐。